来看到名古屋夜市和西川祭在台中也能体验到。10月26号到10月27号就在火车旧站前广场以双舞台的方式来呈现。除了西川淑敏吴永嘉，更邀请到名古屋的表演团体来台演出，让游客感受日本的传统文化。用力摇是台中珍珠奶茶美味的秘诀，让外宾实际体验手摇饮，为西川祭名古屋夜市揭开序幕。那今年适逢我们台中跟名古屋的观光友好城市5周年，所以特别邀请到我们名古屋的经典美食摊，还有呢很专业的4个非常棒的表演团队，都是从日本来的哦。那我们晚上呢也会有非常精彩，全台最大型的日式祭典舞 disco 派对。那这个呢真的非常难得，因为淑敏老师希望能够透过这样子的活动，搭起我们台中、名古屋、台湾跟日本的文化。这个活动啊，我们觉得非常的有意义，可以加强两地的交流，让更多的好朋友们到我们台中来旅游。那我们也希望未来持续加强这方面的一个交流，让我们两边的旅游都能够更加的兴旺。旧火车站前广场摆放着祭典舞台，日式灯笼宛如置身日本，现场更飘着名古屋美食香气。西川祭是全台最大的日式祭典派对，多达20间来自日本及台中代表美食，还有手作、太鼓、动感等体验，每年都吸引大批的游客朝圣。而今年的表演项目不仅有吴永、市府跟力邀名古屋表演团队来台参与，以双舞台方式呈现原汁原味，展现日本传统文化，让市民们沉浸式感受台日交流的美好。很有日本的感觉，有没有？现在台湾就像在日本，有没有？我觉得没有到非常多，但是有一些就是比较有日本特色的东西还是可以选。透过活动打造日式场景，呈现庆典氛围，让更多市民了解各种文化特色，让台中成为文化之都。台中都会新闻陆干成、严家地采访报道。